很多人还在考虑要不要买14 Pro Max 的时候，来看这个小姐姐的14 Pro Max。吵架的时候重摔，机器不开机。它的问题呢是按下开机键之后打电流。资料这么重要，为什么不备份？大家最喜欢讨论的就是这个话题。我们来讨论一下，是不是显 CLUD 太贵，还是什么个情况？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目前的故障。按下开键之后，我们发现起跳电流偏大，在热成像下面 A16的这个区域，温度特别高，所以它的故障是 A16暂存摔坏。暂存摔坏之后呢，现在肯定要更换它了。更换它最安全的方法呢，还是以这种打磨的方式。我们磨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毕竟资料无价。放在水里磨的话，操作会比较稳。打磨完之后，发现这个展存和 A15有一点点区别的，我还要对一下，看看直吸网能不能供应。能很明显的知道这个直吸网是不能供应的。打磨的时候，好多边上的电容已经被直接磨碎，这个时候去检查电流就先不对了。在这种状态下面的电容是很容易短路的。要先将这些破损的电容、短路的电容全部先拆了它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。机主的现在要求很简单，只要资料，其他的东西都不要。功能好不好无所谓，只要资料弄出来就可以了。看来资料是真重要了。如果资料不重要的话，基本上都选择了直接去客服贴钱换机了。水磨的要将主板多洗几次，把水分、水汽全部洗掉。洗掉之后开始测试。这个时候的电流就是标准的无展存的电流。接下来先做直吸网，再去买一块 ID 板拆 CPU。打磨掉，把展存拆出来用，就应该可以保住这个机器的资料，希望能保住。那我们的上集就到这里，再见。